在这个世界上，我最佩服的三个男人，一个是许仙，一个是董永，一个是宁采臣，一个敢睡蛇，一个敢睡仙，最后一个连鬼他都不放过。另外我最看不起的就是孙悟空，啥也不是，在蟠桃园把七仙女定那儿了，结果他自己居然偷桃去了，黑不地马就完蛋。